新冠肺炎，就是我们先谈一下什么是肺炎呐、肺炎是指各种致病因素引起肺实质炎症的一种呼吸系统疾病。这个好绕口，这在讲什么？肺炎就是什么？肺发炎。所以说这个有些这种书上或者有一些这种讲的不好啦，这样这种形容不好，就是肺发炎嘛。肺发炎什么？像例如说皮肤发炎啊，皮肤这个发炎就会怎么会肿起来嘛，会痛嘛，会红嘛，对不对？肺也是一样。那肺发炎的这个病因，最常见就是感染。感染什么？感染细菌。那这个新冠肺炎是感染什么？病毒，它是感染病毒。那这个西医，在细菌部分的话，其实这个只要是我们肺炎是因为细菌感染的话，很好治，因为它有什么抗生素嘛，西医最厉害就抗生素。那可是呢，假如是病毒的话呢，病毒感染，那西药要用什么啊？西药怎么治疗啊？无药可治哦。好，一直到现在哦，对于病毒西药都是无药可治哦。好，那这个那为什么？那常常我们不是大家都在感冒吗？妈妈感冒，爸爸感冒，我自己也感冒。那为什么我们病毒感冒的时候，我们都去拿西药？问题是这个耳鼻喉科都会给我们很多药吃啊。那我在吃什么啊？那不是无药可治吗？这个很好笑在吃什么？所以这个感冒，感冒药是什么啊？感冒就是什么？就是普拿疼。抗组织胺，加上抗生素。所以这个很好笑啦，就是那普拿疼，普拿疼就是什么？就是止痛而已嘛，就是你头痛、喉咙痛就是止痛嘛，单纯就是止痛，所以他没有在治感冒，他就让你不痛。那你说，我今天手指头这个被刀切伤了那我要不要吃止痛药啊？可以啊，你吃了就手指头不会痛啊。可是这个伤口有没有好？没有啊，就是单纯止痛所以它只是让你觉得不痛而已那抗组织胺是什么？就是说我们感冒之后不是会一直流鼻水嘛？那我们说因为肺嘛，在肺发炎的情况之下一直流鼻水，鼻水鼻涕都从肺出来的那可是抗组织胺它也没治肺它是直接让这个鼻腔的细胞不会再分泌鼻水出来，所以它也只是让你鼻腔不会再分泌鼻水，它也没有治肺那抗生素嘞？那我们说，我病毒感染啊，我现在感冒不是病毒感染，干嘛给我抗生素？因为没什么药可以给你啊，所以它只能给你抗生素啊。对，所以感冒去找耳鼻喉科拿药吃是件很可笑的事情各位，我们上过中医课，千万别再做了大家想说，感冒不是在看西医吗？感冒中医可以治感冒吗？笑死人！现在感冒只有中医能治所以各位要这个跟你们的亲戚朋友这个要讲我们现在已经有念过书了我们很有水准感冒西药没在治的啦只要是病毒感染西医都是无药可治。那目前唯一可以这个西药在治疗这个应该说预防的部分的话就是疫苗。目前只有疫苗是可以用的西医的部分对病毒感染就是用疫苗，我先打先预防让你身上产生抗体，这样就 OK。那你中了之后没有药可以治，没有药可以治。那后面呢就是说目前有研发一些像是克流感这个东西它是从这个病毒繁殖中间直接阻断的那有可是它就是量很少所以你除非克流感啦可是克流感能够应对的病毒数量也很少，目前就只有几种而已。那除了克流感之外目前都是无药可治的所以感冒要来吃中药啦，中药非常快各位有吃过中药，感冒的时候一定都知道哇，这个几乎这个1-2次甚至1-2天就好了。好，那这个我看一下肺炎肺炎的主要症状是什么
它就是很怕冷，好，这个就是什么？这都是已经高热，都已经是这什么麻黄汤症或者是大气浓汤症了嘛。好，咳嗽就是肺的问题嘛，有痰，对不对？咳嗽会有痰啊，肺在发炎，它就会肺会分泌在感冒的时候，或者说肺在发炎的时候，它分泌很多这个就是说我们的肺的抗体，它虽然抗体在肺也跟病毒作战，那死掉的这些抗体死掉的病毒就变成痰，就跑出来，你就把它咳出来，这就是痰。那有时候肺发炎的厉害，就像有时候我们手关节脚肌肉发炎的厉害，你按着它会痛，所以肺也会痛哦。你咳嗽会觉得哇胸口很痛，通常啦感冒到胸口，你咳嗽会觉得咳到胸口痛，就是支气管发炎了，肺已经有点发炎了，这时候就一定要去看医生，因为它有可能先是从病毒的感染让我们的肺发炎，那再来嘞细菌开始入侵，细菌又开始继续感染，所以到肺炎会比较麻烦，就要尽快的赶快去治。那这个美国疾病管制局，对，它的资料我们来看一下因为这个美国非常厉害嘛，这个别人死个几百人他可以死到几十万人太厉害了。所以美国对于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个讯息资料是很详细的啦，因为他们太多了那我们来看一下从我们中医其实我们不需要知道这个病毒是哪一种的，它是这个从果子狸来的，从蝙蝠来的都不重要。好，我们只要看这个病人肺炎发烧不舒服的症状，从症状来说，我们就可以来用药。好，所以其实我们不太在乎它是哪里来的病或者是什么病，只要是这种症状，我们就可以用这种药。好，所以有一句话，有4症用4药，有这个症就用这个药。那我们不管它什么东西啦。好，所以就变成说中医有个好处，就是我们可以面对这些未知的疾病，对我们来说是这个小菜一碟，很简单。那这个肺炎新冠肺炎有什么症状？发烧、发冷、咳嗽、呼吸急促或者是呼吸困难，疲劳、全身无力、头痛，嗅觉、味觉丧失，这个是厉害的啦，只要看到这个的话，就大概就是了啦，大概90%就是了。那喉咙痛、流鼻涕、鼻塞、恶心、呕吐、腹泻、腹痛、肌肉酸痛。好，我们来看一下。好，那我们来这个区分一下了哈。其实这个东西各位很简单这个东西你看，发烧、发冷、咳嗽，呼吸急促、呼吸快，这已经是肺这是喘的啦。我们再放在这个喘的这个部分了。好，全身无力到这边都是我们一般的太阳中风、太阳伤寒都是嘛。对不对？你感冒一定全身无力，一定很累啊。那头痛、太阳伤寒、太阳中风都会头痛啊。好，那喉咙痛，喉咙痛虽然没写啦，就是太阳中风、太阳伤寒都会喉咙痛。好，那流鼻涕、鼻塞，对不对？感冒一定的嘛。好，这边都是跟感冒的。好，恶心、呕吐、腹泻，这里。好，这边算肠胃道症状。啊。对，恶心就跟胃有关系的嘛，吐出来都跟胃。这干呕也是啊，其实我们这里腹泻跟腹痛，肠胃道这里其实还算是对不对？像我们的太阳中风桂枝汤会干呕嘛，那太阳伤寒麻黄汤会呕逆，哇吐得更厉害，逆就是吐得很厉害这样子，逆就是很夸张的意思。好，这边都还算太阳伤寒或太阳中风嘛，对不对？好，那加上肠胃道症状，跟这个肺喘的，这个是肺的症状。然后肌肉酸痛，肌肉酸痛就已经我们说体痛嘛，对不对？肌肉酸痛就已经是哪里？这个有点像，这是太阳伤寒的啦。好，我们把它归在伤寒这一区了。好，
那嗅觉或味觉丧失，轻症的人哈，可能单纯只有嗅觉跟味觉丧失，或单纯头晕头痛，没有伴随任何呼吸道症状。那目前呢台湾是要求就是有看到了啦，就是病床已经不是那么够了，所以这些轻症的人可能就要在家休息，那就很麻烦啦，因为家人都有可能会被感染，所以这个都要非常小心，所以这时候赶快啦，我们就赶快用中医治疗，好了就没事了，也许他再去验病毒就已经被我们体内的抗体给解决了。中药像我们这些太阳伤寒、太阳中风的治疗方式，就是说我们是强化抵抗力，我们用这个发汗解表，这个清肺热、石膏清肺热的方式嘞，肺正常了，抵抗力全部都冲出来了，很快速的就把这些病毒给消灭。所以当我们这个发汗解表好了之后，感冒好了之后，病毒也同时被消失，这很好。好，那此外有20%的确诊患者会出现皮肤的症状，像是荨麻疹，像是水痘，像是冻疮。好，那我们知道说肺主皮毛嘛，所以肺有问题的话，皮肤常常会出现一些症状。好，那荨麻疹就是说这个它是怎么样？它是简单来说它就是会跑来跑去啦。我就说我可能今天手臂痒，红红的一圈，抓，结果下午的时候变成上臂痒，而变成这个身体痒，它是跑来。那荨麻疹就是我们说的风疹啊，它是跑来跑去的。风就是会晃来晃去嘛，对不对？风行这个宿变，跑来跑去，很会改变，跑来跑去。它就是这是荨麻疹。那水痘，水痘，反正就是一个，你就容易长个水泡嘛，对不对？痒痒的水泡。冻疮，我们台湾比较少见呐，他就说这个我们的手指头或脚趾头会出现红色或紫色的肿块，或者疼痛，就是这个冷冷的啦，因为这个血液循环很差嘛，所以手会变紫色，然后呢，这边会这个出现这个好像冻伤一样的感觉，好像冰块有点偏紫蓝色这样子的感觉，这个很特别哦，一般感冒不会有这些皮肤的症状哦，这边会有。那重症患者嘞，他会这个染疫大概7天之后，这个觉得感冒7天之后呼吸困难喘不过气，这就是很常见的啦，就是我们不是说这个需要氧气嘛，或需要这个硬度不够嘛，氧气不够，他们都已经到重症了，这时候因为他的肺基本上已经被破坏了，被病毒破坏得很严重，所以已经没办法正常的呼吸了，吸进去的氧气呢，肺已经没办法做这个氧气的吸收，那就只能给更好的氧气嘛，更浓的嘛，对不对？纯氧，让你肺更好吸收氧气，这时候很辛苦啦。那最近有一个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最近有一个研究，说这个他用这个老鼠或者是一些哺乳类动物啦，猪啊什么的，那把这个氧气放到一些液体里面，可能是胶质然后液体，然后把这个液体呢这个再从肛门送到这个肠道去，那肠道呢还能够吸收这些液体里面的氧气。那这有什么好处？因为我们刚讲嘛，我们本来是用肺在呼吸嘛，那肺因为被病毒破坏差不多了，没办法吸收氧气了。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从这个消化道肠道把这个氧气送进去。那用这个液体的方式，肠道会吸收这氧气。有希望啦，不过我们还看它后续的这个研究情况怎么样，那就比较不会因为这个肺部被破坏。造成这个死亡，重症患者是蛮好用的，所以说我们来看就是说这里其实都是一般的感冒症状，那有肠胃道症状就是有拉肚子是什么？其实这也很常见的就肠胃型感冒嘛，我们很常看到肠胃型感冒的小朋友都拉肚子啊，所以这很常见，一直到这里啦。嗅觉或味觉的丧失，闻不到东西，吃东西没味道，赶快去筛检，那这里就没办法了啦，你单纯轻症的只有头晕什么，那真的是就没办法那朋友，家人，有出现皮肤
好，感冒又这个荨麻疹，好，到处风疹痒来痒去，很像过敏一样。感冒之后又过敏，好，这个哇，赶快看医生。好，感冒之后水痘，好，感冒之后冻疮，哈，手脚出现红色、紫色的，哈，深蓝色的，然后这种缺血的状态，哦，像冷冻一样状况，哇，赶快去这个筛检一下。好，那后续就是重症了啦，好。那所以说，其实哈，这个你看嘛，嗅觉哈，我们来看一下。好，在这里，好，这个五脏的图哈很好用，哦，我们一天到晚一直在用，好，所以各位哈，这个看得越久哈，你就会越熟，好，所以我们不用一次全部都讲完啦，好，我们就几次每次拿出来讲，各位就很熟哈。光是这个不用记哈，你就可以全部就已经放在心上了，哦，这样太好了。那嗅觉是什么啊？嗅觉是鼻子啊，鼻子的嗅觉，所以是什么？肺嘛，伤到肺是嗅觉丧失嘛，对不对？味觉嘞，味觉是口嘛，所以是脾胃嘛，哦，所以它就是会对于我们这个肠胃道好跟肺好做攻击，所以会有肠胃道症状跟有肺的症状。那多半都是肺的症状啦，好啊，这个也有带有一些肠胃道症状。好，所以各位这样子看了之后，哦，就知道说这个病哈到底是攻击我们哪里，好，大概多半是肺，然后某一些一些小部分哈攻击我们的这个消化道。好来，好，那这个政府哈也这个颁布了这个清冠一号啦，哦，清冠一号哈，大家可能觉得这个还蛮这个厉害的哇，这个中医好可以治疗，当然啦哈，当然可以治疗，我们都可以治疗了。好，那要不要用清冠一号治疗哈？这个不太需要了哈。它其实哈，清冠一号它是一个这种就像我们的这种防疫茶包的感觉，好，它是属于比较这个剂量很轻的，好，然后呢这个有帮助，好，可是可能5%、10%哦这种感觉。那我们讲，例如说我们用了症状对的，用了麻黄汤、青龙汤这些东西，好，其实它可能一下就好了，会好。那这个就是会有帮助啦，可是感觉就是效果没那么强悍呐，没有说可能你吃个几天它就很快就好了，倒是不太会。这个东西简单来说，这都是什么用药？这就是温病用药啦，温病用药就是慢慢来的，你是会觉得舒服一点的，可是呢，也舒服到哪里去，就这样子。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黄芩我是会比较快速的啦，快速跟各位介绍啦，那详细的话这个之后都会再谈到。好，板蓝根、鱼腥草这个各位很常见嘛，就是你感冒的时候就专门什么清热解毒的啦，专门解什么毒？解感冒毒的啦，感冒造成的发炎的这种风热就是这种肺的热它都可以解。桑叶嘛桑叶也是可以这个它就是很轻柔的发散那种肺热的感觉啦，不像我们的那种麻黄石膏下去跟那病毒得用铁锤敲它一样啊，这个板蓝根、鱼腥草、桑叶还用这5000、3000这是这个等于就是帮病毒这个扇风帮我们的肺用这个扇子扇风有点清爽的感觉这样子。薄荷也是凉凉的荆芥防风。好，那荆芥防风这两个就相当于是我们的麻黄啦，它是等于说我们在经方来说，它就是麻黄的减弱版。瓜蒌实，瓜蒌实是祛痰的。大概就是等于是在感冒上来说啦，它的祛痰大概也是我们半夏的轻松版，大概半夏的1/5，1/3的感觉的力道这样子。后破我们知道嘛，后破就是可以宽肺嘛，跟宽肠子嘛，把肺的那个支气管打开嘛，会比较好呼吸。然后甘草一样，我们都会加一些甘草来这个调和这些药啦。好，那我们说甘草是这个补肠胃嘛，那甘草有一个作用就是说它是这个可以把大家的这个什么的想法统一一下我们一起来治疗这个新冠肺炎各位诸位英雄诸位各路英雄，我们一起来治疗这个肺炎这样子甘草有这种统合调和的作用，就是轻轻的啦。简单说清冠一号就是一个轻轻的很轻柔的
好，那因为可能哈，例如说在国外，我们也不可能有中医看嘛。好，那在印度也没有中医看嘛，在越南没有中医看嘛，对不对？那他就送一个，就是轻轻的哈，每个人吃都会多少有一些有效啊，可是他就是没办法一发命中的感觉啊，因为那当地也没有医生可以看病嘛。好，那我们医生，我们现场医生看的话，就是可以一发就把你命中解决，好就好了这样子。好，所以这个清冠一号也是没有办法中的办法啦。好，因为对不对？中医哪有到处都是，好，